每日读经的观众大家好，我是陈浩斌神父。今天是四旬期第四周的星期三，福音的章节在若望福音第五章十七到三十节，里面谈到的是耶稣基督显示他跟父的关系，因为犹太人不相信他。弥撒的主题叫做福音的主题叫做复生。复生的意思是天主愿意人唤起死者使他复生，所以他也希望他的孩子耶稣基督也使人复生。今天福音的这段内容有两个重点，第一个重点谈到父跟子的关系，耶稣说他的父在工作，所以他也一直工作，而且他父爱他耶稣基督依靠父，所以这个父的指示，父的指示就是给这个父给耶稣基督一个很大的救恩工程。救恩工程里面谈到的几个，一个是审判，就是审判权是在天主身上，他也把它给了耶稣。另外一个是使耶稣基督成为生命的泉源，不过我觉得一个比较大的是谈到的就是使耶稣基督有能力使死者复生。这里的死者复生不一定要谈到真正肉体死亡的，可能灵性生活死亡的也是可以得到一种复生。第二个重点就是耶稣基督跟这个他的这个父的关系，使他做事情的时候都在寻求天父的旨意，好像我们在这个天主经讲的天父的旨意，成行他的旨意。好，今天有一个故事，关于这个也是复活的故事。复活的故事讲的是有一个人名叫洛克斐勒，这个人是一个犹太人，他在美国，在宾州了。他从小就立志要赚大钱，所以他33岁的时候就赚进了第一个百万。到了他43岁的时候，他已经是一个世界最大公司的一个负责人。到了53岁，他成为世界上唯一的这个亿万富翁。他虽然那么有钱，他过得不快乐，因为他生了一个病，就叫做脱毛症，就是他的头发、睫毛还有眉毛都掉光了，好像一个木乃伊一样。而且他虽然那么有钱，他只能吃这个饼干跟牛奶。他出去或晚上睡觉的时候也要靠保镖，全宾州的人都非常讨厌他，到了一个程度，甚至这个新闻记者早就把他的讣文写好了，等待他死，在他死后马上这个要发出来，因为医生跟这个洛克斐勒讲他只剩下一年可以活了。然后这个后来奇怪，有一次他就灵光乍现，突然改变了他的生活态度，他开始去捐钱，捐给教会啊，捐给穷人啊，而且成立这个基金会。你知道盘尼西林就是从这个基金会这个好像发展出来了。因为这样以后，后来这个洛克斐勒慢慢可以吃得饱，可以睡得着。医生说他可以活到54岁，结果他活到了几岁呢？98岁。所以整个来看这个洛克斐勒来讲的话。他好像本来从一个毛毛虫，变成一种彩蝶，这什么意思？他本来是一个很自私的人，所以他现在死于自私，然后开始去想法这个活着一种施比受更有福的一个生活。所以总而言之，看这个洛克斐勒，他上半辈子的生活就是抢，劫掠，豪夺豪取豪夺，贪得无厌。他虽然做首富，他还是不可不快乐，因为对钱对他来讲已经没有什么，他不能征服其他的。他下半辈子，天主给他一个机会，他征服自己，他征服自己过着一个给予而不是抓取的生活。所以这个整个故事告诉我们，如果我们能够征服自己，体会到给予，我们就是活在天国中。所以我们整个生命，从洛克斐勒的这个复生来看，你只要慢慢放弃自己，活在天主的这个给的这个爱中，去施舍去给予，这个就是一种复生。祝福大家在这四旬期里面慢慢走向复生。以上是今天福音的一个消息，祝大家平安。